华为 Mate X-T 刚上市就引发全球抢购热潮，余承东笑得合不拢嘴。国内粉丝疯狂下单，国外大佬苦苦哀求。这款3折叠神机到底有啥魔力，竟让东西方都疯狂了。华为重返高端市场的野心昭然若揭，友商们该咋应对这记重拳？2024年9月20日，华为 Mate X-T 一上市就掀起了前所未有的抢购狂潮。早上9点，官网瞬间瘫痪，线上线下全部售罄。这阵仗简直比春运抢票还疯狂。你以为只有线上疯狂？那你就太天真了。全国各大华为门店门口排队的人龙都快绕地球一圈了。有花粉从前天晚上就开始排队，就为了抢个头啃。这阵势怕是连苹果粉丝看了都直呼佩服。华为这回玩大了，全国多个城市同时举办交付仪式，连央视都坐不住了，派当家主持人尼格买提亲自来直播。友商们看傻了，卖个手机至于搞得跟国庆阅兵似的吗？余承东亲自出马，在北京最大旗舰店给花粉们发货，现场星光熠熠，明星、企业家、网红博主扎堆来捧场。Mate X-T 不光征服了国内市场，连国际大佬们都坐不住了。余承东透露，欧洲政要、企业家、社会名流纷纷来电求购，这场面简直比国际峰会还热闹。你见过哪个手机能让各国政要如此痴迷？就连苹果新品发布也没见过这阵仗啊。 Mate X-T 这是戳中了全球科技圈的哪根神经？难道这就是未来手机的模样？国外高管们都快疯了，有的甚至直接打电话来求购。这急切劲儿跟粉丝抢限量版球鞋有的一拼。只不过这次疯狂的并不是普通人，而是各国的政商精英。华为这是要上天的节奏啊！面对如此热捧，华为却显得很高冷。具体啥时候在海外上市，华为就是不说。Mate X-T 的成功不是偶然，而是华为全球战略的缩影。从被制裁到重返高端市场，华为用实力证明我们并不是吹的。Mate X-T 堪称是黑科技的集大成者。3折叠设计不光解决了传统折叠屏的槽点，还把用户体验拉满了。光是为了搞定这套铰链，华为就耗费了5年心血。这诚意你给几分？材料科学上， Mate X-T 也是拿出了看家本领。采用航天级纤维材料，又薄又韧，简直就是手机界的金刚狼。这技术水平就是放眼全球也是顶呱呱的。华为的野心昭然若揭，咱不光要做中国的科技公司，还要引领全球科技创新。 Mate X-T 的横空出世为华为的野心打下了坚实基础。 Mate X-T 的热销颠覆了人们对华为的印象，从中国制造到全球追捧，华为用一款产品就重塑了自己，这反差也太大了吧，让人不禁想起了当年日本电子产品的崛起。历史会不会重演？华为能不能成为下一个索尼？其他手机厂商该如何应对华为带来的冲击？科技行业的格局会不会因此而改变？华为的这波操作简直就是教科书级的营销案例，从产品设计到发布策略，处处透露着高超的商业智慧。就连定价都玩出了新花样，9999元的价格既显示了高端定位，又给人一种差1块钱就破万的心理暗示。这套组合拳打得友商们措手不及，连苹果都得掂量掂量自己的分量了。Mate X-T 的成功不只是一款手机的胜利，更是中国科技实力的一次集中展示。它向世界证明，中国企业已经有能力引领全球科技创新。这种从跟跑者到领跑者的转变，正是中国科技发展的缩影。但是华为也面临着不小的挑战，如何保持创新的持续性？如何应对可能的技术封锁？
这些都是华为需要深思的问题。总的来说， Mate X-T 的横空出世，不仅搅动了全球手机市场的一潭春水，更是为中国科技企业的未来发展指明了方向。它证明，只要坚持创新，中国企业完全有能力在全球高科技领域占据一席之地。此外，余承东表示，许多国际政要和社会领袖对 Mate X-T 表现出了浓厚的兴趣。这一现象充分展示了华为在全球市场的影响力，同时也反映出其品牌形象日渐提升。例如，5600毫安的电池和仅 1.9 毫米的厚度让人不禁感叹。这些技术参数不仅提升了用户的使用体验，也在一定程度上增强了消费者对华为技术实力的信赖。华为在创新与市场需求之间的平衡，成为了大众关注的热点。在折叠屏市场上，华为 Mate X-T 的推出犹如一颗重磅炸弹，冲击了传统手机的束缚。它的成功不仅源于技术力量的彰显，更在于其市场营销策略的成功和品牌形象的塑造。随着华为不断突破，未来的折叠屏市场竞争将愈演愈烈，其他品牌如何迎接这一变化，值得持续关注。在交付仪式的背后，华为与用户之间深厚的情感连接令人瞩目。余承东亲自交付华为 Mate X-T 的现场，绝非一场普通的产品递交仪式，这是华为与用户情感连接的生动展现。现场涌现出如严屹宽及数码博主吴小杰等知名人士，他们的出现给这一盛典增添了不少光彩。这些名人的认可，不仅是对产品的赞美，更是华为在消费者心中占据重要地位的证明。可以说，华为的营销已不仅限于手机的销售，而是传达了一种生活方式和价值理念。通过拆解展示铰链、电池等内部部件，余承东向用户揭示了 Mate X-T 背后的技术精髓。这种透明度在当今竞争愈发激烈的消费市场中显得尤为重要。当用户目睹这些复杂的工艺与材料时，难免会思考，华为究竟是如何在众多品牌中脱颖而出的。每一个部件的展示，犹如在告诉用户，这不仅仅是一部手机，它更是一项工艺的结晶。在交付过程中，余承东提到的78道工序和22天的制作时间，让人更深刻地理解了华为对品质的追求。这一系列数据彰显了华为在高端制造方面的执着，进一步提升了品牌的形象。消费者在看到这些数字时，不禁对华为心生敬意与信任。正是这种对质量的严格把控，使得华为在竞争中占据一席之地，并进而塑造了强大的品牌忠诚度。如此深厚的品牌与用户间的感情，华为不仅仅是一家科技公司，更融入了用户的生活。拥有如此亲密的关系，将在未来的市场中继续发挥重要作用。伴随着技术的飞速发展，华为如何维护这种情感连接，势必是其持续成功的关键。华为 Mate X-T 不仅是一款手机，还凝聚了设计与科技的无缝融合。余承东在介绍设计理念时提到的8边形后摄模组与超纤超薄的航天纤维材料，让人对这款手机背后的故事充满好奇。每个细节都显露出华为对美学与科技的艰苦追求。在这个快节奏的年代，用户不仅关注产品基本功能，更渴望看到设计蕴含的情感与理念。华为 Mate X-T 的设计灵感来源于自然，追求的并不仅是外观的华丽，更注重功能的实用性与耐用性。余承东提到的5年研发时间并非简单的数字，而是华为在改进产品过程中燃烧的心血与智慧。尤其是复杂的铰链系统，让手机折叠时更加顺畅，同时也在视觉上提升了整体的美感。消费者在使用时，每一次折叠与展开都让人感受到设计的用心。这种细致入微的经历，让用户真实地接触到华为所给予的关怀。随着国际市场的发展，华为在创新与设计的平衡上面临巨大的挑战。在全球化竞争的浪潮中，
如何在不同的文化背景下推出符合当地消费者需求的产品，成为华为必须面对的重要课题。Mate X-T 的成功，除了销量，更在于品牌价值与技术实力的综合体现。华为不断投入资金进行研发与设计，向市场传递高端、前卫的品牌形象，致力于将其品牌定位提升到新的高度。